帕萨特方向盘的使用的一些小常识、小技巧啊，我们首先从方向盘的按键来说起。那这个就是 ACC 的开关哈，这个按键按下去的时候，我们的总里程是会被挡住的啊。很多人问为什么我的总里程不显示，那就是这个原因。我们按一下啊，这个 ACC 的速度啊显示就会把我们的总里程给挡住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再按一下 ACC 的开关哈，然后把 ACC 整个给关闭，我们的总里程就显示了。那这边的一坨基本上就是 ACC 啊 L2 级别的自动驾驶啊，这个是 ACC 的开关键，这个是 L2 级别驾驶的开关键。L2 级别的自动驾驶是在 ACC 的基础上啊，多了一个车道居中，然后可以接管我们的方向盘，自动驾驶的程度会更高一些哈。这两边是设定速度，中间有一个车辆距离的符号哈，我们按下去或者说直接按加减号啊，在 ACC 的情况下，它是调整与前车的距离，底下就是一个音量的加减键哈，我们可以点按也可以滑动啊，都是有作用的。我们在没有播放歌曲的时候，我们的音量一直是属于静音状态的。如果你是静音的话，就没有这个 L2 级别的按键哈，就会用我们的转向灯拨杆上面的这个标志啊，然后给取代了哈。并且按下去的话，你里面的驾驶辅助系统也是没有这么多的，可能只有简单的1项到2项啊，这也是一个正常的现象。具体的 ACC 和 L2 级别的自动驾驶会有什么区别？这个按键怎么使用啊？我专门有一个保姆级的视频，大家可以翻出来看看。那中间就没有什么好讲的哈，一个大钟标啊，喇叭的按键啊，这里是一个安全气囊。很多人这里会按一个啊镶进去的按进去的一个 R 标啊，虽然说很好看，但是啊我也测试过，装进去的话是会影响你按喇叭的时候下面按下去的那个行程的哈，会有一定的影响啊，这里不建议大家装。那我们看看右边的按键哈，这个是语音啊，我们按下去的话，它就会省略了你好大众，你就可以直接说了。那如果没有语音系统的话，你在使用 CarPlay 的时候，不管你是有线还是无线哈，你长按这个键，按住不要松，那你苹果上面的 Siri 就会弹出来，它同时也可以唤醒你苹果上面的 Siri。那这个很好理解了哈，就是左右翻页键哈，相对于你仪表上显示的专项，那左右翻页哈，各种项目的调整，上下键是上下选择 ，OK 键是用于选定。那这个键要重点说了哈 ，VIEW。那这个键我们按一下，我们的仪表显示模式会改变哈，3种模式来回切换。那很多人说我的车坏了，没有中间的炮筒表盘了啊，那实际上按这个键调整就可以了。那这个就很简单了啊，这个就是上一曲、下一曲的选项。方向盘套的话有必要吗？如果说你的手不出汗哈，是没什么必要的。原厂的手感已经非常好了哈，包括我们这22款的是真皮，但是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一款哈，因为我的手心是会出汗的，我也没有戴白手套的习惯，所以说现在的问题就是像今天太阳那么大，一晒的话，这上面会反光，会出油，手摸上去是黏黏的哈，特别不舒服。那如果说你跟我一样手心出汗，建议大家还是去买一个方向盘套起来会比较好一点。那更换的话也方便，也没必要去缝制哈，缝制的话确实是又费时费工费力哈，你想换个款式的话也会特别麻烦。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些地方就已经全部是已经有包浆的感觉了哈，太阳一晒就会出油，很麻烦。第3个问题啊，就是方向盘的异响哈。首先我们原地打方向盘，我们的轮胎和地面摩擦肯定是会有一定的响声的。那我们方向盘转动是左右转动，那通过各种传递下去到我们轮胎上面哈，要经过很多连接机构，那这些机构上面啊有一个有间隙，就会产生一些响声哈。并且原地打方向盘在驾校啊，在日常的行驶过程中也是大家要尽量避免的。那还有一种响声，就是我们的方向盘啊，在转动的时候啊，可能会有一点点噪音哈。我这个是没有的，大家可以听一下，完全没有噪音的哈。有的有噪音是因为那个油丝哈，因为我们方向盘上所有的按键和底部的连接的时候，它中间是有一个油丝环的哈。如果说润滑不够，可能会因为摩擦产生一点点异响。那还有一个被很多新手司机误解的，就是我们的转向灯啊，我们来听一下啊。我们首先打一个左转向，是吧？我方向盘这时候是正的，那然后我们慢慢的往左打方向，大家听一下，哎，响了一下哈，这是转了一圈哈，大家不要学我，这是原地演示哈。刚刚又响了一声哈，并且我们在回方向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，我们慢慢的回，哎。这个时候我们的方向灯就回正了哈，这是因为我们的方向灯里面是有一个卡扣啊，你打了方向以后，我们这个卡扣啊就朝里面去了。那我们往左打方向的时候啊，我们方向盘转动的部分会有一个波叉啊，它转到这里的地方，我们这里不是有个卡扣嘛，它会往下弯过去哈，再会弹起来有一个声音。但是我们反转的时候啊，这个是没有反弹力的，它直接把它给拨上去了，就像这样子啊，然后直接把它给拨上来了，我们的方向灯就回位了。
关于方向盘暂时就跟大家讲那么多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明司机，欢迎关注，也欢迎加入我的粉丝群，一起聊聊帕萨特。